重达人帮我看看到底有多少，不到20，我觉得19，20哦，我超轻的，你拿我的。现在开始10、12，怎么可能？我来就11了。你来11，嗯。13、14吧。昨天回来太晚，忘记给大家 room tour。现在要 check out 了，给大家简单的 tour 一下。房间超级简单，就是2张床，然后一个厕所。厕所也很小，但我觉得很干净。厕所就长这个样子，这边一个镜子，马桶在这边这样。房间就是这样子，小小的一间，但是它的价钱很好，又在迪士尼旁边。所以我们觉得还不错，暖气很暖了，但是它有个致命的缺点就是要吹风机。在之后再见哦1个月后见。退税，但这个不能用，我们是不同的 terminal。拜拜拜拜，这样来退税。大家剪完影片，现在要去挂行李了。挂完就可以去逛免税店，然后把影片上传。现在退税就超多人，刚刚来都没有人。Lucky me。没有超走，看到了。寄行李超级快的，大概1分钟就好了。现在要去过海关，然后看有没有免税店，然后把影片上传了，然后就可以等待登机。耶，开心，好期待哦！大家猜我要去哪里？猜一下，等一下公布。搭火车才能到我的 gate， 很大这个机场。1点2，打算来买个面包，买这个披萨，看起来很好吃。哇，难得有加热哎！平常买的都是冷的面包。买完马卡龙，还有退税，开心！买完东西，准备去登机啦。看到长荣，大家应该知道我要去哪里了吧？走红地毯耶！代表全体组员，祝你假期愉快，圣诞快乐！我们即将为台湾桃园国际机场，我在苏格兰跟台湾桃园International Airport。到家了，耶！终于拿到行李了，等超久的。还给我一个礼物哎！你不要跟我说是一本书，这个摸起来像一本书。耶，谢谢。我们现在要来做快筛，希望我没有COVID，好可怕哦。没事啦，今天天气好好哦。回到家了 ，so cute。我的房间，好久不见。今天天空好漂亮哦。我们现在要走去买早餐。天堂哎，天哪，都想吃。这是我们的早餐，豆浆，这个我最爱的意大利面 ，and 这个2个都很好吃，好饿哦，快来吧！啊，这面好久没有吃了。我们的早餐，我们早餐吃这个
好小。好好吃哦。好吃。怎么说啊？我还记得我们去意大利的时候点那个蛤蜊意大利面，什么鬼东西？超难吃的。那超难吃。现在要出门去剪头发，在等公车。要来剪头发。要来吃我的爱店沙拉，看到了吗？我在吃哦。我最爱的市民大道。我们两个酱网还有葱网，这幸福版的好不一样。去哪？成品。对，好吃吗？我觉得很好吃。可以不要每次都用这么丑的角度拍我。这棵树好漂亮。我们现在在松山文创园区，因为这个人想去逛成品。哦，松烟呐、啊！哦，好美哦。很棒啊！好，转一下。臭边了啦。全台湾最好喝，有那么夸张？就这一家哦。喝饮料，山里没有饮料。我有包包，你们有包包。今天的云好立体，4点的天空还这么亮哎，好赞哦！哇，回家。好吵。跟上我的脚步。这人到底有什么毛病啊？真的很好笑，这汤好好喝哦，好暖哦。Chicken soup, chicken broth with my house. 我也要 chicken。with 3D。人家从38分考到80分了。你补习的、哦？名师。38分考到80分，也太多了吧？我教他怎么读书。大家可以报名，我这边放报名专线哦。空吧。控九里控 Late 冬至汤圆，看起来好好吃。还好，你这样去滑雪你会冷死。这好好吃哦。